看一下它这个姿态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大公狗的姿态。兄弟们，今天给大家看3条小狗哦，这3条小狗都是由我的总工胡霸天还有总母战锤配出来的小狗啊。然后我们看这3条小狗怎么样哦？来，第一条小母狗哦，这条小母狗，看一下它的身材跟肢段啊，还有跟胡霸天的相似度都是非常高的。你看，白色的部分跟黄色的部分，还有头型、嘴型。包括眼神都是非常像的，还有耳朵小狗的颜色还没有那成年狗的颜色那么深哦。你看这种小狗的话都是浅浅的淡黄色哦。不过白面也非常明显的，头发也是非常好。看一下尾巴，尾巴的话，成年以后应该是跟胡霸天差不多，有可能比胡霸天还短哦。腰杆也是非常粗的哦。这一条小公狗，小公狗的嘴型，啊，跟胡霸天的嘴筒也是一样粗的，方嘴，这里有一个肉是盖下来的哦，这里是有一个肉是盖下来的。这种嘴巴长大以后，它不会收成这样子，成为尖嘴、圆嘴，这种有肉凸出来的就是方嘴类型的哦。尾巴也是特别短的哦，尾巴不会太长成年以后应该是有胡霸天这种姿态的哦，因为这一条是小公狗成年以后体重体型应该跟胡霸天相差不大，有可能比胡霸天大一点，有可能比胡霸天小一点。这一条小公狗，然后还有一条小母狗哦，小母狗在这里。然后这一条是小母狗，它的毛色还没有完全退完哦。你看，它的毛色还没有完全退完，是带有一点这种胎毛，是带有一点这种胎毛。等它毛色胎毛完全退完，就跟它背上面的这种毛一样，也是跟它这种小狗也是一样的毛。看一下，放在这里这种枪尾，放个站仔，看它们站起来姿态现在走路了哦，也会吃东西了。这一条小公狗，尾巴长。现在我们把它们放下来，看看它们的姿态怎么样哦。左边这一条是小母狗，这一条方头方嘴的哦。你看，在上面的这一条是小公狗，咕噜噜。尾巴也是像它老爸一样的哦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姿态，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大公狗的姿态，是不是一模一样？咕噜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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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噜。小母狗也是。